你好，欢迎收看2月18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卢宇慧。花莲县文化局美术馆从110年12月进行封馆大规模整修，历经两年，终于在去年底完工。这个周末假日举行了揭牌仪式及联合开幕茶会，精选了馆藏当中有近百件的作品展出，也搭配三档展览联合开幕，期盼可以为花莲美术馆发展树立全新的里程碑。花莲美术馆前身为文物陈列馆，使用至今已届40年，建物内外硬体早已老旧不堪，不符现代美术馆需求。花莲县文化局于2021年12月启动美术馆空间转型翻修，同步旧馆藏进行全面性的盘点及典藏室的翻新，历经两年工程，在去年底竣工。17日下午举办揭牌仪式及展览联合开幕茶会。今天是一个关键也是历史性的一刻，虽然是一个旧的场馆把它翻新，但是也让它能够更显现于现在当代的美术馆。以前是文化局文化中心，或者是这个，文教馆，或者是花莲县文化局美术馆，现在是花莲美术馆。我们更希望这个提升整个位阶，来到花莲美术馆的展品都相当的让人惊叹赞叹。透过艺术有价来支持实际的行动，所以未来美术馆或者是演艺堂未来的演出、未来的入馆都会渐渐的制度化，也希望大家都可以支持。花莲美术馆以花莲 Art 及 Museum 的英文缩写 HAN 作为主视觉标志，馆舍定位以靠海的美术馆为 slogan， 且于2023经典设计奖荣获年度最佳设计奖传达设计类奖。花莲美术馆展区规划，一楼为轮展区，二楼为常设展区，未来将走向售票经营及导览服务等，期盼为花莲美术馆树立全新里程碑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